吾幼时好奇，名震乡野，人皆谓神童。年岁稍长，欲以山野老道，3天对弈，终得一胜。老道愿赌服输，施展法术，通天遁地，吾顿生神往，遂弃其修道。可惜吾天赋一般，只求兢兢业业，苦心钻研。不惜远家人，抛爱侣，弃友人，漂泊四海，无所依傍。几经险境，半生贫苦，老来方有定所。可惜时日无多。近来常思，人生100年，浮游一日，长生与我何有哉？不过犹如樊笼耳。不若2、3好友一起饮酒，良缘佳侣，人间携手，风光100年，功归尘土。